哈喽，Hello, 入戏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演员陈毅。我觉得时间还是过得挺快的，我们有五年了，五年录的入戏，这也是自己第一次去尝试，年龄跨度比较大，想给观众带来一些新颖的东西嘛。他们都有一腔热血，也都有抱负。我是一个不太愿意去说自己多么心酸或者怎么样，我觉得都还好，这个都还好。你说辛不辛苦，谁都辛苦，但是你只要足够的爱，我相信你的作品和你的角色会给观众带来温度的。有自己的梦想去做，就没有什么。 大不了，人生没有过不去的坎。保持一个好的心态，一个好的心态，做自己最大的努力，你把这个角色塑造好，不忘初心，这是我做演员走下去的一个动力。剑断而诛，花败自开，为身销骨，不空而来。我合不合适，不是由你说了算。今日，我要为了母妃，我便要为爹娘，为你，何况我一百二十七条人命报仇。 为我自己讨回一个公道，做小秋怎又如何？我只做对得起的。赢在我在，此役我定与兄弟们同生共死。总有一些人会不在乎恐惧，为不平事发声，为羸弱者仗剑。我偏不认这个命，我的命运只有我自己说了算。这个世界无情，若是拼，我也可以重新演起小秋水的故事。 你知道什么情况下一加一大于二吗？不知道。就是网上有种说法，诚意的一加上我们鹅厂的一，就会产生大于二的奇迹反应。好，<laughs> 期待，期待鹅厂，<对>也希望福山在腾讯鹅厂取得一个好的成绩。嗯